车前草是个宝，3种搭配要记牢。车前草呢，在我们农村路边呢，到处都是，有清热利尿通淋、凉血解毒的作用。它可以调理尿酸高，对痛风的朋友呢很友好。另外呢，它还有3种辩证的搭配，咱们每个人都该记下来，记不住的建议点赞收藏起来。第一个呢，车前草配木通，可以利尿通淋、渗湿止泻，适合下焦湿热、尿频、尿急、尿痛的朋友。第二个呢，车前草搭配菊花，可以疏风散热、清肝明目，适合肝火旺盛、眼睛干涩肿痛、头痛头晕的朋友。第三个呢，车前草搭配瓜蒌，可以清肺热、化痰浊，适合肺热咳嗽和咳黄痰、咽喉肿痛的朋友。你都记住了吗？